看一下我们这个船的防水效果，来，水全部灌进去啊，整个船沉下去了啊，全部沉掉了啊，灯还亮着，指示灯还亮着。好，我们把水倒掉啊，看里面全是水啊，满满的水啊。好，倒掉以后啊，里面都是水啊。好，倒掉以后我们再拉个渔网啊，来把渔网挂在脱钩器上啊，这样往里一按就可以了。好，挂好以后调整船的方向，点它，非常清楚啊。看这下网速度。